我叫小叶，我是一个咖农。我家住在云南怒江坝新寨村。现在是8月份，我们过来咖啡园给咖啡树修剪枝条，把多余的枝条修剪掉，咖啡果就可以更好的吸收养分。在以前的话，这条路都是土路，坑坑洼洼的，所以下雨天出门都很不方便。现在都修成这样宽阔的那种水泥路，每家每户的门口都修好了小路。老马，你就吃饭了？没表情好呢。没本事喏。以前的时候，交通不便利，网络也没覆盖，只能卖一些初加工的豆子给国际品牌做速溶，价格比较低，收入也相对低很多。今年的咖啡整是非常不错，果实也多，很饱满。以前呢，我们卖咖啡呢，它是受期货价的控制。那么从2012年开始，咖啡价格就一直低迷，老百姓种咖啡是赚不到钱了，都在贴钱。当时呢，为了发展这个咖啡产业，让老百姓提质增效呢，我当时呢就做了一个规划，10年以上的路网，就是考虑到几年后打造旅游，在基础设施上就不用重复投资了。就因为有这些好的基础设施，所以说才把全国各地的这些咖啡爱好者引进来的。大家请看，这里就是我们的老村委会。我们是17年开始把它建成1号中园的，当时建了后呢，就招商了一个深圳的老板来经营。那么那个时候呢，他就给到我们的卡农60块1公斤，当时呢，我们的市场价格呢，也就是6块到7块1公斤，一下子翻了10倍的价格呢，把我们的卡农的理念转变过来了。大家才知道，只有把咖啡种好、管好，最后走精品之路，才能赚到钱。现在路修好了，网络也覆盖了，可以接触外面很多新事物，学习新的理念，不同的处理方法，比如水洗、日晒、蜜处理。最近也有在慢慢的学习那个烘焙嘛。今天我们烘的豆子是500克，那么我会用到一个190度的温度下豆。对我最大的影响就是咖啡，它不只是一个经济作物，它也可以作为像中国的以茶代课那种形式嘛，带学习的。So the whole reform process started because farmers in the 1980s were allowed to sell surplus crops at a profit, and that unleashed productivity. Once you allowed marketisation, at least in that sector, it had a huge impact. People could be more entrepreneurial. 现在新寨村是旅游村，很多游客过来旅游的话，他品尝到咖啡以后会觉得蛮好的，所以在微信上跟我下的单，我现在给他打包寄出去。接触的游客越来越多，跟不同的人交流，他们也会给我带来外面的很多信息嘛，跟城市也差不多吧。The Chinese people say that if we want to get rich, build the road. If we want to get rich quickly, build the motor road. If you want to get rich immediately, build the internet road. Information has always been the lifeblood of human societies. We've gone from building big road networks and big electricity networks to building big information networks to overcome the physical barriers that could impede the flow of information.